早晨来临了。与弟提阿姨分开之后的小莲，在爷爷的山中小屋里迎接他在山上的第一个早晨。今天你来的特别早啊，因为我没有睡过头嘛。对了，我现在已经住在爷爷这里嘞，天气好好哦。爷爷早安。哦，你早啊。早，小白、小熊。早，小豆子。早安。早，雪儿。看他的样子啊，他们两个已经很熟了。怎么样啊？你要不要跟山羊一起到山上去看看？真的，我可以去呀。不过你要先把脸洗干净，要不然会被老天爷爷笑话的哦。小豆子，等我一下哦。哎，牧羊大将军，你过来一下。你要特别注意，别让小莲从岩石上摔下来了。我把脸洗干净了，这样就不会被老天爷爷笑了。啊，已经可以去了。来福不去呀？不知道哎，来福，你要不要去？他还在睡。好了，快到山上去吧，小心一点啊。嗯，我去山上喽。3、4、5，小莲，喂，小莲，我在这里，在哪里啊？你在哪里？快点出来啊！我在这里。啊！你别吓我嘛！刚才你爷爷特别交代，不能让你从岩石上掉下来。哪里有岩石啊？在更上面的地方，我们要爬到上面去。在最高的地方住了一只活了很久的老鹰哦。来，我们走吧。不要再摘花了，小莲，你比山羊更喜欢乱跑哎。我想摘这些花装饰我的床，把花插在干草上，会像草原一样漂亮哦。可是你摘了那么多花，明天这里就没有花了。哎，
在山顶上真的有一只老鹰哦。还有一只大脚老大哦，跟一个小可爱，你想不想看啊？小可爱跟大脚老大，那是什么东西？有那种东西啊？当然有喽！来，走吧。走吧。你说的小可爱是什么东西啊？小可爱就是小可爱嘛。啊，那个是小可爱啊！你真笨，那是松鼠啦。是啊，我也觉得那是松鼠。啊，兔子耶！哦，不要追了，因为小兔子很可爱嘛。那个比小兔子还要可爱。那么可爱啊！是啊，来，快走吧。小豆子，老鹰哎！那是高山乌鸦啦，你真的什么也不懂哎。快点，就在前面了。走吧。好棒哦！那是不是雪啊？是哦，那么多啊！啊，好想吃！小豆子，你怎么了？你肚子痛啊？不是啦，我是想稍微睡一下。哦，你说的那个小可爱在哪里？在哪里呀？他们都躲在岩石缝里。哪一个岩石？你好吵哦！等一下下，他们就会出来了。你也睡吧。你骗人，根本就没有老鹰嘛！什么大脚老大？我没有骗你，真的有啦。啊，那你带我去看，带我去看啦！啊，讨厌，臭小豆子！小豆子因为太累而睡着了。他一大早就起床，带着村民的山羊到山上吃草，也难怪他会这么累了。不过第一次到山上的小莲可没那么安分，他对小豆子告诉他的老鹰、小可爱以及大脚老大都想看得不得了。那是老鹰啊！小豆子，小豆子！小莲，你在哪里？小豆子，小莲怎么了？小豆子！小莲，太好了，你来救我了！不要动，不可以往下看哦。哦，吓死我了！不过你怎么会掉在这里啊？我以为老鹰要吃掉我耶。哦，你说山顶的老鹰是不是那个？老鹰是不会随随便便攻击人的。那他为什么要叫那么大声呢？别问那么多了，你这样子乱跑是很危险的耶。可是，那只老鹰飞到那边去了，它要
要去哪里？回自己的家呀，回他的鸟巢。就在那座山上啊。好好哦，他家在那么高的山上啊。好想看看哦。哎，我们爬到老鹰的家那边去看看好不好？别傻了，哪里去得了啊？别说是我们了，就连山羊也爬不到那么高。如果是大脚老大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好了，我们去吃午饭。明明就没有什么大脚老大呀。那个大块的面包是你的，等你的奶奶喝完了，我再帮你倒一杯。那你的奶奶呢？我也要喝喝看。不行啦，你不会的。我会啦。吃饭的时候，小豆子把山羊都赶到身边来，因为这样的话，要看守羊群或是喝羊奶都很方便。这个给你。小豆子吓了一大跳，因为小莲对小豆子太好了，以前从来就没有人对小豆子这么好过。给我？真的吗？我吃不完嘛。谢谢你。我真的可以吃吗？叫什么啊？亚德里。对，亚德里啦，差点忘记了。那只又黑又强壮的是凶小子。对，是凶小子。哎，凶小子的脚跟大脚老大的脚比起来，谁的脚比较大？那当然是大脚老大的脚比较大喽。亚德里他那家伙还没有长大，所以不知道天高地厚。我还记得我们家的小白，还有你的雪儿。雪儿的妈妈呢？她老早就已经被卖到曼菲尔特去了。被卖掉了。雪儿，有我在这里，你以后不会孤单了。那个是……什么啊？我说的小可爱就是那个。哪里？在哪里？小豆子已经跑掉了啦！不好了！亚德里，快回来啊！马上来啊！不要动，要掉下去了！现在怎么办呢？亚德里，看这里，我给你吃好好吃的草，快过来啊！吓我一跳！这个家伙真是伤脑筋耶！过来！你这个坏小孩！不能打啊，小豆子！他做了坏事，不打他，他会养成习惯的。不行啊！你看他已经这么害怕了。我求求你不要打他了，亚德里，你不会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切！那么小莲要我原谅亚德里可以，可是你要给我你的乳酪。乳酪跟面包都给你，明天的、以后的，统统都给你，只要你不打亚德里，还有不要打雪儿跟其他的羊，好不好？好吧。亚德里，去吧。
回去了，我还是没有看到大脚老大跟小可爱啊。很快你就会看到了。小豆子，小豆子，烧起来了！山全部都烧起来了，那边的雪也是哎，所有的东西都在火里。平常就是这样，不过那不是火，一个人看的话会害怕。哦，你看，那就是老大了。啊，在那边的是小可爱，你看。这次变玫瑰色嘞，全都是玫瑰色的。怎么了？怎么不见了？玫瑰色通通都不见了耶！明天一定还会看见的。好啦，小莲，我们赶快回去，走吧。小豆子，你来山上每天都会看到那种景色啊？差不多。可是明天会不会有呢？明天还会有。太好了。哦，你回来了，小莲，你觉得山上怎么样啊？好好玩呢，我明天还要再去。那么明天见喽，晚安。再见，小豆子，雪儿，晚安。爷爷，真的好漂亮哦。那个岩石上的火跟玫瑰，还有老大跟小可爱啊。对了，这是给你的礼物。这些花怎么会这样呢？本来不是这样的。因为这些小花，它们想在外面晒太阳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也不希望被包在里面吧？这样啊，好可怜哦。对不起，我再也不会摘你们了。再见了。小莲看到摘来的花全都凋谢了，感到非常的心疼。不过到了吃晚饭的时候，她又恢复了精神，因为她听爷爷讲着一个又一个居住在山上的故事。哎，爷爷，老鹰为什么要那么凶的向下面叫呢？那是因为啊，老鹰看到人类挤成一团住在底下的世界，有时候还会吵架，所以他在笑我们呢。啊，在笑我们啊？是啊，他对着下面这样叫着：你们应该要独立一点，走自己的路。只要你们像我这样飞到高空中的话，那么你们一定会找到幸福的。没错，爷爷离开了村民，像只孤鹰一般，独自居住在这高山的小屋里。爷爷一边诉说着老鹰的故事，一边把自己的想法大声嘶吼出来。还有哦，我们回家的时候，山就像火一样烧起来了。
不过一下子又通通变成玫瑰色，然后就不见了。爷爷，那是什么啊？那是太阳啊。当太阳在山后面休息的时候，他怕大家在明天来到以前把它给忘记了，所以他把自己最美丽的光投射出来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难怪会那么漂亮。那我明天一定还可以看到的，对不对，爷爷？你会看到的。来，多吃一点啊。那天晚上，小莲做了一个红玫瑰颜色的梦。她梦见自己舒服的干草床在山里面亮晶晶的发光。在她的梦里，雪儿正高高兴兴地在她身边跑来跑去呢。山上的夏天来临了。那一天，小莲到山上去，却突然遇到了大雷雨。那是非常非常可怕的大雷雨。在大雷雨过后，小莲在一棵大树下捡到一只受伤的虚弱小鸟。她把那只可爱的小鸟取名为小鸠，想自己把它抚养长大。从第二天起，她在小屋附近的草原上不停地奔跑着，到处为小鸠寻找小虫当食物。下一集是另一位家人，要记得收看哦。